鸟类能飞是因为它们的翅膀具有升力，即它们翅膀的形状能够产生空气的上升流，这就使得小鸟的体重得到支撑，从而实现飞行。此外，鸟类还具有良好的静态平衡和动态平衡能力，这两种能力结合了，鸟类可以快速、稳定的飞行，并且在飞行中可以随时调整自己的姿态。鸟类还具有很强的适应性和智能，它们可以根据外界环境的变化，适时调整自己的飞行方式，以适应不同的飞行环境。总之，鸟类的翅膀、平衡能力、智能以及适应性是它们能够飞行的关键因素。鸟类飞行和飞机飞行存在很多显著的区别。起飞方式，鸟类通常需要滑跑或跳跃起飞，而飞机则需要跑道的帮助，或使用起落架从陆地起飞。飞行原理，鸟类飞行是通过拍打翅膀产生向前的动力，飞机则使用引擎产生动力，并通过机翼产生升力。飞行控制，鸟类可以自由调整翅膀的位置，以控制飞行方向和高度，而飞机的飞行控制则需要操作员在驾驶舱中通过操纵杆、舵机和其他设备控制。飞行距离，鸟类可以飞行长途，但通常不如飞机长久。飞机可以飞行更长的距离，并且速度更快。人类一直想制造一种仿照鸟类飞行的飞行器，这种飞机被称为扑翼机，其特点是通过不断振动机翼实现飞行。扑翼机是一种高度复杂的机械系统，因为它不仅需要生成升力，还需要维持平衡、控制方向、处理阻力等问题。目前，扑翼机的研究仍在初期阶段，但它具有很大的发展前景。随着研究的深入，它将有望成为一种全新的飞行工具。目前，我们已经能够制造出接近实用的扑翼飞行器。这些飞行器从原理上可以分为仿鸟扑翼和仿昆虫扑翼，以微小型无人扑翼为主，也有大型载人扑翼机试飞。仿鸟扑翼的扑动频率低，翼面积大，类似鸟类飞行，制造相对容易。仿昆虫扑翼扑动频率高，翼面积小，制造难度高，但可以方便地实现悬停。现代扑翼虽然已经能够实现较好的飞行与控制，但据实用仍有一定差距，仍无法广泛应用，只能用在一些有特殊要求的任务中，例如城市反恐中的狭小空间侦察等。